渴了吧？我和爸爸脱皮哟。哎呀，我渴了，我渴了。真的，打他！我怕他，我不去。今天还聊什么呢？这渴的，大大。怎么能渴了呢？啊，我来看看。也不发热。哎呦，还没人多穿那衣裳呢，说挺凉的。那衣裳干嘛现成的？哎，这我在家的，能照顾你。我要不在了呢，干点冷啊。不冷都渴着了哈。上天，你哪给我买点米来，我来把这米水给你娘俩喝啊。什么米？这个皮营养价值还是蛮高的。好嘞，这一块真好吃，土豆肉的。你老大什么年纪来吃的？真的好吃。好吃啊！吃了再来啊！再来切点鸡米，切点生姜最好。上锅糕。这得下冰哈，小火慢慢搞。这得慢慢搞，得把它粘稠度搞出来。这搞这东西可不能浮躁。也差不多了吧？升级了吧？慢工出巧匠，快了不少浪啊！哦，哎呀，瓶口小了，难道？哎，这糕一下够吃起来。正好这样剩的呢，放点水果冲冲了，烧开冷冷就能喝了。好了，我让哥你给他娘俩喝。来，你娘俩趁热喝，我回头上回我得喝一下就好了啊。你娘俩喝啊，我也来上回再请你。今天牛快天了。